哇喂！情歌對唱又俾佢哋過到骨啊！睇嚟咧要加大難度，加大難度才還行。要再加大難度。對，我覺得我們要再挑一首經典當中的經典歌曲，揀咩咧？啊，不如揀我哋廣東音樂人寫嘅歌《晚秋》。晚秋，大家肯定是我會。急啥呢？這個晚秋啊，很厲害，廣東音樂人寫的，香港歌手都要買來翻唱，厲害的。所以呢，邊個揀一首歌呢？也有粵語版，也有國語版，兩種版本都有。所以呢，你不要口花花、口輕輕這樣來說要唱。我跟你說，又要唱粵語，又要唱國語，行不行啊？國語可能我記不住，粵語差不多，好像差不多能記得到。但是一定要把兩種語言唱出來哦。我能記住國語。你能記住國語？我能記住國語。那這樣我唱粵語，他唱國語。好 ，OK， 好，聽聽你們的就把晚秋來。謝謝。風裏看作多少的晚秋，如何能跟你說別瀟灑的遠走？寒愁凝望你，要分手是時候，那心間多少淚水未讓流。在我說相愛卻又注定要分手。相信那是一場夢，情緣去難留。我抬頭望天空，想起你說愛我到永久。朦朧存着那份愛挽留，明晨未必盼望愛人流。送你上一對。失蹤怕情覺隨夢走。心中多少苦與憂，何時能改釋心中空虛的藉口？情意圍住我，你此際又為謀，問情懷可永久相擁有，心中藏着那份愛的愁。想到再次握住你的手，思念你走後冷冷的清秋，像楓葉只是在夢中。改開心中多少苦與憂，何時能改釋心中空虛的藉口？情緣去難留，我抬頭望天空，想起你說愛我到永久。為求原諒我，數失經別離後，未回頭，因已經心傷透。今日咧請嚟咗咧4位咧係遠道而嚟嘅歌手，的確咧帶咗好多咧好好聽嘅歌曲俾我哋嘅。沒錯，很高興能夠在廣州認識大家。謝謝。當然啦，亦都要多謝啦，原創音樂網咧創作咗咁多原創歌曲咧，令到大家都可以聽出意由，俾啲掌聲好嘛？謝謝。希望呢以後有機會還來廣州，好嗎？一定肯定會過來。多謝來看我們好嗎？好。OK，各位朋友，下期節目時間再見咯，拜拜。愛漫流。